这里都水了，夫人，夫人你去哪儿？夫人，这火突然又烧起来了，怎么办呀？城主还在里面，城主还在里面，夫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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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锤子交给我。好，绿萝，是。夫人，我们怎么回来了？绿萝，啊，把这几个水囊装满水啊！哦。 不行，夫人，夫人，你没事吧？不行，绿萝，我实在是没力气了，我们休息一下。好，来，快，我给你那个时间。OK，苏薇，苏薇，醒醒。
怎么样？终于醒了，宋薇。太好了，城主，您终于醒了。不好，如果他发现我是在这里救了他的，那后面怎么解释啊？您不知道夫人有多担心你。夫人刚才她一直……别说了。苏薇，对不起了。快，绿萝，来。好。丨将军，城主府失火了。知道了，一会儿带人去看看。是。该换药了吗？嗯，你下去吧，我来。苏薇，你终于醒了，你都已经睡了一晚上了，怎么样，还觉得疼吗？腰有点苦，想喝点水。来，这是贝母梨汤。怎么样，好点了吗？夫人一直守在本王身边吗？也没有，一直都是绿萝在照顾你的。啊，我扶你起来，小心伤口。本王以为自己当时就要死了，直到你出现。灵儿，谢谢你救了本王。原来你看到我了。那你有没有看到别的东西啊？没有。好了好了，
我不问了，我去给你找太常啊。不要急，不要乱。怎么办？怎么办呀？没关系，不会有事的。没事没事，不用担心。没事啊，没事。别撒了，别撒了。都仔细点。哎，你们几个再去把那些角落都仔细检查一遍，一点火星都不要留。是是。给我给我。你们看到城主了吗？将军不用担心，刚有人来报，城主在夫人的府内休息了。吴玉林，你不仁，别怪我不义。哈，城主没事就好，错弟弟的要去看看他。还有什么？有有有，我这。别撒了啊！跑慢一点。啊，怎么不多躺会儿？你身体还虚着，这么快下床，不利于恢复。昨晚的事情，明显有人故意纵火。如果他们知道本王虚弱不堪，肯定会趁虚而入。禀城主夫人，宋将军求见。让他进来吧。兄长，臣弟有罪。一尘不染的梦境，天空里缠绵的雨，我翻越千万里，于是去来铭记你我的相遇。不知此心何寄，任凭斗转星移，心中还有盏灯亮着一息。手中的花已结冰，夜里的梦不清醒，就当痛苦长情，闭起眼睛幻想一生好忘情。梦里你的声音围绕在耳边轻吟，那时我们约好了无人话别离。叶落秋风水依依，如初见的你多美丽，余生都关于你，连风景都唱起，一生过往的尘随风飘。化作思念，不可及。